在新型武器装备研制过程中，我国新型飞机、神舟飞船、高速列车等都离不开风洞的千锤百炼。风洞产生的人造气流的管道，研究空气流经物体时产生的气动效应，被称为飞行器的摇篮。近日，我国的小灵雀也完成了风洞的考验。近日，据航空工业官方透露，依托八米量级回流式大型低速水平风洞 F110 风洞，在开口实验阶段顺利完成了灵雀臂验证机模型、缩比模型的首次风洞自由飞实验。灵雀臂是我国最大的用于新一代民机气动布局的喷气式缩比飞机验证机，而 F110 风洞是目前国内唯一具备在开口实验阶段实现带动力缩比模型自由飞的大型生产性风洞。航空工业还表示，这次的目标就是风洞自由飞，这种技术主要用于评估飞行器的操纵性、稳定性和飞行品质。这次团队就在短期内实现了灵雀臂验证机动力相似模型在风洞中的自由度飞行，使航空工业在新型动态试验技术领域得到显著突破。麻雀虽小，五脏俱全，灵雀臂验证机是一款集先进技术为一身的飞行测试平台。据悉，灵雀臂采用大边条翼融合布局和可收放起落架，并且机身运用了大量复合材料，次成立部件和起落架更是采用先进的 3D 打印技术。可以说，我国对风洞方面的研究下了很多功夫。如果没有风洞，每次飞行试验还要拿到外国去做，不现实。并且，空气动力学院院士张韩信曾表示，一个国家的空气动力技术水平直接决定了其航天实力，要想在航空航天领域快速发展，风洞建设至关重要。目前我国已经有数十座风洞完成上万次运载火箭、神舟返回舱、天宫一号等风洞试验，解决了新型战机、大型运输机、辽宁舰等上百个重点项目遇到的关键气动难题。张韩信院士还表示，我国的空气动力技术已经达到世界先进水平，可比肩最先进国家的水平。值得期待的是，曾有外媒报道称，中国将建成世界最高速风洞，就是为了给六代机铺路，也为高超音速飞行器奠定基础。